现在时间6点多，刚跑完1小时，记录一下我跑步的过程以及路线。很暗，灯光出现，这个湖大概700至800公尺一圈，跑一圈需要的时间大概需要5分钟以内。这一个夜色还不错，很多人在这边运动。这个方向前方是早上太阳起来的地方，现在看到余晖的地方就是太阳落下的地方，现在已经太阳落下了。这个池很多人在这边钓鱼，再多走几步路，因为我还是很喘。不要动，这样照出来的景色比较好看，比较不会有抖动的样子，配合着湖面上的光线。应该是蛮美丽的一个景色，但是我不知道这样的光线拍下来的结果到底会是怎样？那只有回家在电脑上看才看得出来，也许是成功，也许是失败。天色已经很晚了，我就是顺着这样的路一直环湖，跑了大概12至13圈左右。你们看到我的影子，我觉得这样的景色还蛮好看的。真希望这样拍回去是一个成功的画面，可以po上去的一个画面。